因为呢，整个它减弱的这个情况啊，不如预期，所以现在呢，它还是一个轻度台风，环流还是相当的完整。从明天清晨到明天的早上，其实都还是维持在一个轻度台风这样的一个强度，预计要到明天午后，它才会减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。睽违了47年之后，那么又有一个台风啊登陆了高雄地区，这个台风就是山陀儿台风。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在这个12点40分的时候登陆到高雄的小港，然后呢一路目前是缓慢的在往北行进当中。我们从最新一报的这个警报区域图，那你可以看到，现在山陀儿台风是已经变成了一个轻度台风了。不过呢，它的这个暴风圈范围还是相当的大，目前几乎呢苗栗以南跟花莲以南都是笼罩在暴风圈范围底下。那么要告诉大家，因为呢整个它减弱的这个情况不如预期，所以现在呢它还是一个轻度台风，环流还是相当的完整。那么因此呢，今天晚上甚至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各地都还是要注意9到11级的强阵风，甚至呢在南部地区还有花东地区、基隆北海岸南部的山区都要特别小心这种持续性的强降雨。我们呢再从雷达整合图当中呢，我们就要来告诉您了为什么它减弱不如预期？不是说山陀儿台风呢一进来一登陆之后，很快就会受到地形的破坏，然后呢就会减弱成一个轻度台风，然后甚至变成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吗？可是呢，我们放大来看这个12点40分的时候，山陀儿台风它从小港地区登陆之后，目前的位置差不多就在屏东还有高雄交界这个地方，它现在是非常缓慢的、缓步的往北走，而且呢，山陀儿台风看起来它还是蛮聪明的，也是一个很有心机的台风，因为呢，它避开了中央山脉，没有冲进中央山脉，当然它被减弱、被削弱的程度跟速度就缓慢许多。它非常聪明的选择呢西半部平原比较平坦的地区北上，所以呢，以目前中央气象署的潜势路径图我们可以看到，从明天清晨到明天的早上，其实都还是维持在一个轻度台风这样的一个强度，预计要到明天午后，它才会减弱成为一个热带性低气压。因此呢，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，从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这一段时间，我们还是要特别提醒，包括了南台湾、花莲、台东地区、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，都还是风强雨骤的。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也进一步来看看了。现在呢，你可以很清楚看到整个呢山陀儿台风它的一个环流跟外围环流，甚至呢台风的中心有没有？到现在我们还是可以呢清楚的看到，目前就在屏东地区，以呢在12点40分的时候，这登陆的时候为高雄地区所带来了狂风跟暴雨。我们可以看到呢，当时这狂风的现象，在这个高雄2港就出现了创历史性的17级强阵风，暴雨的部分在屏东东港也是在登陆那一刹那出现了161毫米，如此这么强大这么样的一个暴雨。那么现在呢，事实上整个外围环流还有环流持续呢侵袭着，也就是我们南台湾、台东，甚至呢整个东半部地区。像现在呢，屏东的太武时雨量都还有51毫米这样的强降雨，高雄的美浓也有48毫米这样的一个强降雨，甚至在东半部宜兰这边都有20毫米到30毫米左右。我们进一步来看看这样子整天下来，甚至5天下来，已经累积了多少雨？这5天下来累积的雨量相当的可观，相当的惊人。台东的金峰甚至都已经突破了1600毫米，来到了1684毫米，春日也有1400多毫米，甚至瑞芳这边累积5天913毫米。但是更惊人的是，这913毫米绝大部分是在今天累积下来了，因为光是今天1天的时间，它就创造了576毫米，如此多的这样的一个累积雨量。风的部分我们也要特别提醒大家，从今天晚上甚至到明天清晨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目前这个是目前的观测，你可以看到在高雄
部分呢，现在其实呢还是有将近13到15级的强阵风。那么呢，在整个呢西半部地区也都有8到11级的强阵风。在澎湖的部分呢，你可以看到有12级。所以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一段时间，台南以南都要注意，这阵风都还是可以达到11到13级的。而桃园到嘉义也都会有9到10级，新北市的沿海同样也都会有9到11级的强阵风。降雨的部分呢，气象局持续发布了豪雨特报，要特别提醒的，那就是呢超大豪雨的警戒，包括了台东，包括了屏东，甚至高雄，还有就是呢基隆北海岸这边是有超大豪雨的雨量的。那么呢大豪雨雨量的部分，也就是在红色的区块，包括了像是花莲，还有台北市的山区，要特别注意，甚至也都会有豪雨，甚至大豪雨等级的雨量发生。所以台风登陆了，不要以为呢它很快的就减弱，甚至不要以为它很快的就瓦解。因此今天晚上到明天这一段时间，还是要加强警戒。时间交还给宇舒。大家晚安。第18号台风山陀目前的位置在台湾屏东的陆地上面哦。过去3个小时，由于它待在陆地上时间相对是比较长，所以它的强度是明显的减弱。中心风速达到每秒25公尺，而且它的暴风半径也略微缩小，来到只有150公里。而它目前的暴风圈正笼罩着包含在台中以南、花东、南投跟澎湖的陆地。那么在苗栗到桃园，则是逐渐脱离了警戒区的范围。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，在陆地上的警戒区还包含了新北市跟基隆这2个地区，属于是降雨警戒的部分。因为受它的环流的影响和地形的交互作用，所以在这个地方还是容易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雨势，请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。而至于海上警戒的范围，还是包含了台湾海峡、东沙岛海面、巴士海峡跟台湾东半部海面，海上的风浪还是比较偏大，作业船只还是要严加戒备。那我们透过雷达回波图可以稍微看到，台风目前的位置在屏东的陆地上，跟稍早的雷达回波相比，在它整个西半侧的对流是明显减弱了许多。因此整体的降雨来看的话，在最近这一两个小时，高雄的下雨已经逐渐的有稍微趋缓下来的趋势。不过包含在屏东、台东、花莲，甚至宜兰还有新北这些地方，它的时雨量都还有来到40毫米左右，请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这种强降雨的情形。我们预估今天晚上到明天，这个台风的位置还是会在这里附近近似滞留打转的情况。那因为它的移动速度并不是太快，附近的环流还是比较多的水汽，因此我们还是要请在南部地区的朋友要稍微注意一下，南部跟台东可能水汽相对还是比较偏多，今天晚上还是要注意降雨相对是比较持续着的。那另外就要注意的就是在北边的这个北海岸的部分，还有大台北山区、宜兰地区外围环流的影响情况之下，下雨的情况也相对是比较明显一点。我们透过我们目前的豪雨特报也可以看到，目前我们发布的超大豪雨地区包含了基隆市、新北市，还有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。另外在大豪雨的区域包含是花莲的山区，还有台北市的山区。此外，在新北、宜兰、花莲跟台南、澎湖还是有豪雨的几率，其他县市有一些大雨的情况，请大家还是要特别注意。那么整体晚上的下雨来看的话，是比早上相对趋缓下来，不过可以透过我们的定量降水预报图看到，比较偏南台湾，也就是南部地区，南花莲、台东地区下雨的情况相对还是比较明显。另外一个要特别注意到，就是在基隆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的地方，也相对是比较明显。那如果环流它的对流移进来，在宜兰地区比较多一点的情况，宜兰地区也要注意有一些局部较大雨势的情况发生。那么另外我们看一下陆上强风的部分，从陆上强风可以看到，目前发布的区域包含像新北一直到屏东、台东的兰屿绿岛，还有澎湖、马祖这些地方，还是要在今天晚上留意可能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。预估在明天清晨的时候，整个风力会稍微减弱。不过在马祖、澎湖跟台南以北地区，还是要留意海边还是有一些较强阵风出现的情形。我们也为大家说明一下未来这一周的天气。明天可能受到台风或者是热带性低气压的影响，台湾上空的水汽还是比较偏多，天气有点不稳定。外出的时候，请大家还是携带雨具备用。不过整体下大雨或下豪雨的情况会变比较局部，变比较零星，没有相近的范围这么的广。那么在这个周末、周六、周日的天气，主要受到偏东风的影响。偏东风的影响之下，迎风面地方下雨的几率相对是比较高，有一些局部零星的降雨。而在我们西半部地区的天气来说的话，相对上半天比较稳定，下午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
而下周一开始又受到下一波的东北季风增强的影响，这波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在北台湾地区还有东半部地区下雨几率又会提高，其他在中南部地区属于偏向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。我们也跟大家看一下温度，在未来的温度来看的话，从周五到周日这段时间，温度相对还是比较偏到温暖到舒适的，高温可以逐渐回升到29到32度左右。低温的部分倒不会太低，大概都维持在24到26度之间。不过刚刚有提到，下周一是今年第一波东北季风来报道，到时候温度在北台湾部分红色的曲线会稍微略降一点点，低温的部分会来到22到24度左右，而高温的部分来到28。不过对于其他地方的感受的话，只是早晚稍微感受偏凉一些些的。所以我们还是为大家提醒一下，在这个台风我们要注意的事情。今天晚上到凌晨，南部东半部、基隆、北海岸跟大台北山区还是要持续注意这种降雨的情形。